谁可以忍受噪音不生气？吵死了！先来了解一下喇叭的构造。喇叭是一种将电子讯号转换成声音的电子元件，可由数种单体、中音单体、高音单体、低音单体等组合而成。一个单体主要是由磁铁、音圈、振膜、弦边、盆架所组成。将今天的走音网址拆开检查，仔细观察左右两边的喇叭，发现它的弦边折环已经跟纸盆振膜脱胶了。将新的左右两颗喇叭换上，听看看。声音终于正常了。笔电破声要更换喇叭，请找专业的微红资讯。